疯子。你骂谁呢？谁穿短袖我骂谁。这个天气可以穿短袖啦，昨天我都看到有人穿。晚上几度？晚上十多度你穿短袖啊？那谁穿短袖？别人都知道穿个卫衣，晚上有你哭的，我跟你说。晚上你不要求着我啊，老公求求你把那个卫衣脱下来给我穿，求你不要这样求我好吗？不然到时候我就要穿短袖了，冷的就是我了。来跟我这个青春美少女合照吧。你是三月份就穿短袖的疯子，冷吗？我穿成这样我都冷，一点都不冷，刚刚好。我看你鸡皮疙瘩都出来了，不听帅哥言，吃亏在眼前。滚！你这人就活该。走啊，找厕所去。干嘛？干嘛？给你换衣服穿了干嘛？待会就是我冷了。真的冷，你怎么熬不来了？我真的服了你了。全凭意志力，你好粉啊，宝贝。粉就算了，你看芝麻滴的全是油。你下次拿多带一件衣服好吗？我下次听话。我活脱脱的大冤种。宝贝，过来。快点回家吧，别过来了，我真的冷了。亲一个，走啊！